3, 2, 1, 真的变廉价，还有点破图的感觉。这什么阿伯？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早上好、中午好、晚上好，我是 Morissa， 今天我们来玩 Friday Night Funkin' vs Todd 的阿伯。没错，终于又传染到了下一个模组了，阿伯系列。但是呢 ，Todd 的模组我们之前没有玩过，也有很多小伙伴跟我推荐，那我们今天呢，先来玩一次原版，然后接着我们就来玩超廉价版。3, 2, 1, go！ 其实它原本就长得还蛮廉价的啦，人家唱歌好像就好像喉咙里面卡着一股很浓的痰的感觉。那原版就这么沙哑的话，他如果、我们要先我想想看，如果把贝到底会变什么样子？我们先记住原版，然后把贝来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忘记原版。这就第一首歌，哇，好快哦！怎么倒数那么快？女朋友怎么头动那么快？哇，好大台机器人！这么多连键哦，那我要用食指玩。好的，接着就是我们的把贝模组啊，左上角的分数是刚刚打的啦啊、来吧。3, 2, 1, go！ 真的变廉价，还有点破图的感觉。这什么阿贝？原本只是卡着弹而已，现在已经变阿贝在唱歌了。变成那个痰吐不出来的阿伯，原本就要吐了。怎么那么可爱？弹的吐不出来。很卤蛋，Boyfriend 很努力的在跟上他。
有开始乱唱吃到肥皂水啊可我的 miss 已经比普通版多了想到小时候泡在浴缸里面，不不不，这是怎样坏掉了？坏掉了，机械坏掉了，机械坏掉了。好的，我想这就是我们今天的Friday Night Funkin' Buffet模组啊，那希望各位会喜欢。离开前别忘了帮影片点个赞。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不妨订阅这个频道。如果你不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那你就只是喜欢我，对不对？你就更应该要订阅这个频道。我是摩威萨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